台中清水休息区人多车也多，家族旅游还有团体出游，停车场车辆大约有七成满，民众要北上要南下的通通暂停在这里吃吃喝喝买伴手礼。来听听民众的说法。我们要到绿叶塔到绿叶塔那边去，怕塞车啊，就想要早点到，人会比较少一点吧。会不会就是疫情的部分，会不会有点担心说现在出游还是有点担心危险？其实有一点啦，可是就是尽量离人远一点就好。加温镜，加温镜，嘿，你两个要出来佚佗哦。嘿，惊塞车啦，啊嘛是较早嘞，较无遐侪人啦，嘿啊，较早吼。避开人群啦，较袂遐尼啊侪人危险啦。那么除了清水休息区以外，国道一号南下彰化系统到彰化交流道这条路段车速则是相当缓慢，时速大约只有二三十公里。制高点的画面可以清楚看到，北上是一路顺畅，南下则是塞塞塞。连假第一天预计是车潮最多的时候，民众出游可以避开尖峰时刻，才不会假期时间都卡在国道上。那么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消息，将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Yeah.